欢迎再次来到我们的童年游戏。你好，我是明伟。我的童年游戏，怕脚啊！哇，今天我们要来玩愤怒的小鸟 ，Angry Bird。哇，这个我在童年的时候也是经常玩啊，真的。哇！等一下，很大声！哇，这是童年呢，很可爱耶，哈哈哈！哇，炸出来什么东西？有这什么来的？哇，什么？它是在关卡上，哈哈，这两个，哦，打架，哇，这是好久没有玩了咯，哇，这样长啊，哇，第一关，哦，还有对准那个。我会嘞，还要他教。猪们又来闹事，你要准猪，哈哈，猪们啊，妈的给死了，真的。Go！ 哇，刚好玩了，所有小鸟有特殊能力。使用飞镖，哦，那我射去那边，哦，这样子射，哇，炸下来，少一个 ，Go， 可不可以给我一点新的鸟哦？我不要这个鸟可以换鸟啊，换鸟。我要讲3个一次过打，技术型爆，哎呀，差一点。哦，还要我射那个什么？哦，它有那个东西可以给你射耶，还有射那个，然后就可以。哇！変身爆！哦，名称啊，名称的话，我老哦，这个要射那个天梯是吧？爆！哇！我要挑战用一个鸟来完成所有关卡。哇，技术流！从我里炸！哎呀，我的那个第一个。哦，原来炸那个前面那个就可以直接爆呢。还有我炸那个，那我偏不要射那个，我要射去后面。啊，炸！喂！哦，我懂了，我射那边然后冲刺哦。啊，看到啊，技术流啊喂！哇，很爽这个。你看还要我射那边呢，我就不要射那边，射这边。看到吗？哇，解锁炸弹黑，我玩过这个。哇，解锁爆炸黑，
哦吼，在击中物会爆炸，会爆炸是吗？哇，怎么那个炸弹威力这样烂呢？喂，还有射那边没？不要射那边。啊，射这边。冲啊！爆！吼吼！哇，还要我射那边？射那边会爆没？哦，好像也是会有，好像只可以射那边不了。哇，爽啊这个！抽这边。哇，我等放那个不会死？妈的，给你吃炸弹了！哇，极限距离！哇，喂那个，妈的！哇 ！What the fuck？What？ 喂！哇，这个命大喂！妈的，你还不死？其实一弄到下面的那个就在爆完了，不是？啊！哇，固定住了没？我的！这个什么来的？炫舞营，这个什么技能？在命中时会向下猛冲。哦，来了啦，这个 kit 了这个。还有我射那边，我就不要射那边，我射这边。撞！哇，有点烂哎，这个。哇，这个要射中中间那个。极限了这个。炸！哦哇！射那个 TNT 也不要了，射后面那个 TNT。射自己，哎，不能呢。哦，故意，白痴。射这边，炸！看到吗？我看到那个金色那个看到吗？那个就是支撑的地方。喂！射！哇！哇，看到吗？用这个墙壁来反弹，然后给那个鸟去到那个上面。哦，这是天才啊喂！破坏神秘砖块来发现里面的东西。哦哇哦！哦哇哦！要破坏当然是4个一起破坏吗？撞！嚯嚯嚯！爆！哦，跌啊跌！哇，上面那个哇，专属给你一个小鸟啊，真的！哇！填满怒气值来获得更强大的哪里？打碎砖块来增加怒气值哦。打碎啊！哇吼吼吼！哇，有怒气！哇！这个火光感觉就很怪。喂，赶紧别冲！哇吼吼！哇累！哦，有这个炸弹的。哇，它威力最好是给我大一点的。这个炸弹不要让我失望。爆！嚯 ！Nice。我能用它那个射上来啊，这个才用。哇，哪有？妈，最好给我冲，直接冲到下面那边去。啊！冲！炸去！哇！哇，有点帅。
哇，还有2个小鸟呢，我要过。哪有技术流，技术流。炸！哇！拉小鸟，拉小，你一定要把它们全部救出来。我这炸下面了，真的。爆！哇！哇！解锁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那个，这个好像是那个冲刺的那个什么泡泡会击击所有微转的砖块，并将它们向上抛出，试着恰起尽可能多的砖块。啊？什么鬼？哦，它好像一个泡泡这样啊。说搞呢？够啊，够，爆！哇，这个很强一些。哦吼！啊，就是这个。我来哦！我2边一起炸到就要射中间。哦吼！炸！我看到吗？我技术不行。射这边。嚯！我没啊，这个技术流都射下面了。我看到吗？刚才那个只是伏笔罢了。我终于解锁这个红色的，我这不最基本的吗？这个命中会弹跳，提多个砖块。命中时会弹跳哦。啊，有这种东西没？哇！哇，这样可以？哦，我记得他有招的时候，那个就是在乱弹。哇，弹，哇！我这干变态啊！啊，我都给他射去中间，然后给他那边弹在里面。哎呀，技术流！等一下，啊，就这里。我没有。嚯！哇，技术流！我来哦！啊，肯定别乱弹！哇！啊，我把这鸟哦，给我一个红色，真的，我用那个技能哦，直接结束比赛。啊，来哦！哎呀，我先弄掉一些难被打的。喂，我好像弄那朵。来哦 ！M game， 从下面了，从下面。弹！哇，这个美！今天的童年影片就到这里啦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跟我一样有这些童年的 game 呢？还有什么童年的游戏也可以留言在下面跟我讲。我们下个影片再见，拜拜。